由于中日淞沪停战协定的签订，引起了中国人对国民政府以及日本的强烈不满，所以无论在华界还是公共租界，经常会有华人闹事的情况发生，而且我认为会很快蔓延到法租界的。据可靠消息，已经有抗日地下秘密组织悄悄潜入了上海，伺机进行报复。汇报完毕。团长先生们，保护法租界的安全。 和租界繁荣的任务就交给你们了，OK？ 你怎么知道我住这儿？我身为法租界的华探督察长，在我的辖区里边找一个人，应该不是什么难事吧？我跟你说啊，你可千万别干坏事，否则的话，第一个知道的就是我。怎么了？哎，我跟你开玩笑呢，怎么还紧张起来了？没有，只是你突然间出现在我面前，我有点意外。不会吧？ 一个在富商，挥金如土的李大亨，不会这么脆弱吧？董先生，我一向认为你是绅士，你知道吗？住处是一个人的隐私，随便打探别人的隐私可是十分不礼貌的呀。是吗？哎，我想问。 只许你写信给我，不留地址，就不许我打听你的住址吗？而且你的信写的那么长，害得我几天都没睡好觉。你的信写的是不是也太唐突了？那这么说，你今天是来讨伐我的？我是来告诉你答案的。答案？什么答案？ 你所有的想法，在信里边写的非常清楚。我是说，我的想法和你一样。我想听你跟我讲实话。你那信里边写的，都是真的。 好久没去你那儿喝 whisky 了。Thank you。楠姐，恕我直言，你好像不是南洋人。为什么？上海有很多南洋人，我跟他们平时也有往来。 但是我看你不像，你的行动举止做派，包括口音，都不是南洋。你说对了，我虽然生在南洋，但是我长在苏格兰。
要这么说的话，一切都对上了。给我拿个杯子。是我的母亲，在我很小的时候就去世了。父亲生意又很忙，所以就把我送去国外的姑妈家了。我一直是长在那儿的。难怪。我姑妈家住在苏格兰的首都爱丁堡，那是一个特别美丽的城市。后来我就考上了爱丁堡大学。那时候我觉得，一个女孩子读工商科肯定没什么前途，也没什么用处。没想到几个月前，我父亲就把我叫回了南洋，然后派来上海，负责接管公司的贸易。这就对了，苏格兰是威士忌的故乡，难怪你对苏格兰威士忌情有独钟啊。苏格兰人啊，可以说是威士忌泡大的，我当然也不例外了。本来我以为来了上海之后就再也喝不到了，没想到你满足了我的心愿。哎呦，我都累死了，忙了几个时辰，我浑身都散架了。哎呦，阿六，你算账啊，我睡一会儿。哎呦，老板娘，尽管睡你的觉好了。不过梦里头要警醒一些的哦。哎呦，怕什么？有你在我怕什么？我放心的很。哎，我跟你说了啊，那些人要是不听话的话，你别客气，尽管修理他们。老板娘多心啦，有我阿六在，舞厅的那些人是不会耍滑头的。哼。不过老板娘要把自己的篱笆扎扎紧哦，以免那些狐狸精趁火打劫，进来干些偷鸡摸狗的事情。哪个狐狸精啊？你把话说清楚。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说哪个狐狸精？肯定是阿芳，是不是？啊？哼，怪不得呢，这两天见到我都是不自然的样子。原来他是……不行，我要去找他。老板娘，让你走，老板娘多心了，就咱舞厅那几个货赤条条的站在董老板面前，董老板连正眼都不会瞅他一眼的。那你说是谁啊？那狐狸精是谁？你说呀，你急死我呀。我跟你讲了，你不要告诉他们是我跟你讲了。哎呦，你别啰嗦了，你快说。老板娘，事情是这样的，咱们赌场啊来了个女赌客，出手可阔绰了，长得老漂亮了，真的像仙女一样的。你知道，她一进赌场，所有的男人，晓得吧？所有的男人魂都被她给勾走了。这跟我们家阿宝有什么关系？老板娘，这个女赌客对那些男士连正眼都瞧眼都不瞧的，就唯独对咱们家董老板那个俗话说得好啊，英雄爱美女。美女惜英雄啊，董老板是英雄，女赌客是美女，美女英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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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闭嘴！这种捕风捉影的事情，也是你随便说的。我告诉你，我们家阿宝不是这种轻薄之人。老板娘，董老板肯定是正人君子的，但是你不要忘了，流水虽然无情，落花它是有意的。我告诉你啊，你给我再敢乱嚼舌根子，小心我撕了你的嘴！老板娘，我有几个胆敢在背后说老板的坏话的？啊，你要到酒楼去看看就好了，去看看。我听说，学理科的人都是非常有性格的，我真想象不到。一个女孩子学理科，然后掌管这么大的企业，到底是不是你的强项？但有一点我知道啊，如果不是我珍藏了这么多的苏格兰威士忌，你可能早就离开上海了。那你的意思是说，我是因为你才留在上海的？干杯！干杯！怎么了？我觉得我有点喝多了。
你替我喝。怎么了？我们俩之间还分你我吗？我想跳支舞。什么？老板娘，你干什么呀你？老板娘，放开我！你干什么呀你？我跟他们拼了我！老板娘，千万要消消气啊！大庭广众之下闹起来会让人耻笑的，都是不好下台阶的，大家都。那怎么这么便宜这个贱货不行吧、老板娘要从长计议的，晓得吧？啊，但是现在一定要给董老板留面子啊，否则不好收场的，人这么多不好收场的，晓得吧？欺负我，我就说我是富森大老板的。什么呀？哎呀，怎么这么晚了还没睡啊？少喝点酒。晚吗？你回来倒挺早的啊。有狐狸精勾魂，你还回来干什么？什么狐狸精勾魂啊？说什么呢？你胆子太大了你！你在我眼皮底下嘎平头，你良心被狗吃了你！做什么嘎姘头啊？听谁胡说八道的？谁胡说？我亲眼看见的。吃老酒吃得蛮尽兴的嘛啊！那狐狸精喝剩下的酒是不是味道好极了？不是，嗨，你那个人呐，是富生的一个新的客人，在富生已经输了很多钱了，然后就喝醉了。我是为了稳住他。也是为了富商的生意，那是逢场作戏呀、啊！
这是真的？是真的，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你亲口说的，我就信你这么一回。阿宝，我为你付出多少，你是晓得的。想当初，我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用，还不是为了给你付房租啊？你没有咖啡喝了，我给你去买咖啡。你没有衣服穿了，我替你去买衣服。你晓得吧，我们舞厅里姐妹用的化妆品都是最最高级的，而我呢，我用的都是最最廉价的，是为了什么？还不是为了够你吃喝穿住吗？阿英，我没忘了。可你倒好，你现在风光了，发达了，你不要我了，你要甩了我了，你让我怎么活？我怎么可能把你给甩了？怎么可能不要你啊？你放心吧，无论发生什么情况，我都不会离开你的。真的？真的。那就好。阿宝，你晓得吗？这一辈子我就你一个靠山，要是你再不要我的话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活下去了。阿宝，我告诉你，那些女人都是靠不住的，她们不会看中你这个人，她们只看中那些钞票，你知道吗？那些钞票啊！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啊！别哭了，啊！小姐你好，孟先生呢？在那边。孟伯伯，阿珍，怎么样？进展顺利吗？
3点半，沪南马术俱乐部见。不管你来不来，我都会等你。哎，南子，南子。太太，太太，干什么呀你？太太，要忘了又忘了，什么事儿？你都听清楚了？千真万确的。好一个董福宝啊，在我面前一套，背后一套，我跟你没完！下。你这马骑得不错呀。英国呀，有很多马术的乡间俱乐部，有空的时候我跟姑妈经常回去骑的。哼，是吗？走吧，咱俩歇会儿吧。不会吧，男子汉大丈夫还不如我一个女人呢。走了，驾。门子，阿宝，我在这儿呢。怎么了？我脚扭了。我看看。小老板，啊？我在这儿呢，让我看看，没事吧？没事。师傅找你有急事，让你马上过去。现在就回去吗？是啊，就现在。那你去忙吧，我这没事儿。来，你起来，我看看还能不能走。哎，能走吗？能走，没事儿。这不行，得马上去医院。哎，赶紧送林小姐去医院。啊？哦，好的，小老板。先回去，一会儿去医院找你。啊？嗯。交给你了。好的。啊，林小姐。
也罢，依我看，干脆把它修了算了。上海滩好女人那么多，随便你挑，随便你选。你要是能找一个门当户对、品质高雅的女人做小老大夫人，那对本帮也是一件大好事情嘛。师父放心吧，弟子回去以后一定会对她严加管教的，绝对不会让她再来打扰师父的清静。哎，好吧，反正该说的话师父都说了，何去何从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总之，以后绝不能容忍他再如此的嚣张啊，这样会有失你在帮内兄弟面前的威严。放心吧，师父的话弟子记住了。哎，小老大，你们怎么回来了？林小姐呢？医生说没什么大碍，我们已经把林小姐送回家了。嗯，我知道了，去吧。走吧。太太，您说那顾老板是什么人，您又不是不知道。您说您这去了一闹，万一他怪罪下来，别说是您呐，就是先生他也担当不起。哎呀，那不是阿宝给逼的吗？再说了，那顾老板人挺好的，他说啊，还给我主持公道呢。哎，太太，李妈呢，年长了几岁，是过来人，有些话不知道该说不该说。你说吧。哎，太太，那男人都是要脸面的。您说您到青帮那么一闹，那不丢了先生的丑啊，让他脸面往哪儿搁呀？再说了，他要是把您轰出了门，您这阔太太的好日子就没得过了呀。哎，那你说怎么办呢？好办呐，这管住男人呐，先要管住他的胃。这样啊，你呢下厨房去给他做几样小菜，晚上回来呢犒劳犒劳他，他一高兴呢，你再跟他说几句软话，这事情不就过去了？哎呦，李妈，这不行的，那厨房脏兮兮的，又是烟又是油的，我不行不行。再说了，我从小到大都没有做过菜的，这笨手笨脚的，哪做得了嘛？我教你呀。哎呀，算了，李妈，这样吧，等他回来了，我跟他赔个不是，不就行了呗？也行。进来，小老大。好。阿良，林小姐好些了吗？放心吧，小老大，林小姐没事儿。那些补品给她送过去了吗？哦，送去了。她还一直很关心你，问我您为什么没有亲自去看她。我说您太忙了，抽不出身。好，知道了，没事了。你去吧，我先走了。哎，阿良，嗯，帮我接个电话，万一要是林小姐打来的，你就跟她说，我正在忙，我不在。好。喂。林小姐你好。哦，我们小老大去工总局开会了。哎，好的，再见。哎，他说什么了吗？他没说什么，听说您不在，他就挂了。没事了，你去吧。哎，好。什么？他不愿意见你？都好几天了，连电话都不愿意接。那他是不是识破了你的身份了？不可能。如果他识破我的身份，应该对我下手才对。
怎么可能又派手下关心我呢？那为什么呢？我觉得他不想见我，可能是他那个粗俗不堪的老婆在从中作梗。你好不容易让他上了钩，就这么断了，那我们的计划没那么便宜。孟伯伯，你放心，我会再想更好的办法的。总之，咱们这个计划不可能就这么前功尽弃了。我先走了。陈老板，这个生意做成了，你能赚一大笔钱。不感兴趣。陈老板，你为什么不先听我说完了再走？不好意思，包奈尔先生，我对你的生意实在不感兴趣，对不住啊。哎，陈老板，再谈谈。陈老板，哎呀，我们再谈谈。我都说了不感兴趣。陈老板，你失去了一个能赚取高额回报的大好机会。汤来喽，先生，喝点汤吧。我吃饱了，该去上班了。你怎么吃这么少啊？没胃口。太太，快去呀！阿宝，阿宝，你等等。阿宝，你还在生我气吗？我不是有意去闹的。那个顾老板没有责怪你吧？阿莹，无论咱们两个人发生什么事情，都算是家事。你到青帮这么一闹，以后我怎么做呀？我真的不是有意去的，阿宝，我改还不行吗？你就原谅我这一回吧。去吃饭吧。阿宝，太太。太太，慢慢来啊，先生迟早会消气的。消气？自己在外面勾三搭四的，还没找你算账呢，还给我脸色看？我王月英也不是好欺负的。阿宝，哎呦，怎么了？怎么不进去啊？我想你了，你想不想我？娜姐，我们两个，我们一起进去喝酒啊？哎，我，那个，我今天还有点公事儿，我。你干嘛呀？是不是有什么地方做的不好，惹你生气了？那你说出来，我肯定要改。你干嘛这样不理我？没有没有，那个不是你的错。这么着吧，不在这儿小站了，咱们进去说啊。走。来，坐这儿吧。老板，林小姐，请问二位需要点什么？老样子。好的，请稍等。说吧，到底为什么不理我？曼姐，我觉得从今天开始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觉得从今天开始，我们两个人就先哟。阿宝啊，阿英，我想怎么没心思在家吃饭呢？原来魂早就被勾到这儿来。阿英，你不饿吗？我
太不像话了，当着客人这样太没礼貌。哟，客人呀，什么样的客人要你大老板亲自陪着？哼，除了陪喝酒，还要陪什么呀？对不起啊，林小姐，走吧。董老板。啊。怎么不介绍一下？这位女士是？我是。那个。我是谁呀？啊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太太王月英，这位呢是林小姐，也是富生的贵宾。董太太，董太太您好。哟，好什么呀，林小姐，我们家最近呀出大事儿了。哦，是吗？可不是吗？出什么事儿了？最近我们家的篱笆扎得不够紧，经常有小狐狸精钻进来偷鸡摸狗，搞得我心情是糟透了。哎呦，我真恨不得抓住这个小狐狸精，抽他的筋，剥他的皮。阿宝，你说是吗？有点不像话了啊！林小姐是这儿客人，我们在谈正事儿，赶紧走。啊！哎呦，林小姐，我看刚才你们俩聊得火热的，来来来，坐坐坐坐坐。哎呦，我倒是想知道你们俩在聊些什么呀？哎呦，林小姐，我一见到你就觉得特别亲切，特别想跟你好好聊聊呢。哎呦，有什么事回家说行不行？回家。那么小气干什么呀？也说给我听听呀。难不成你们俩说的都是些不可告人的秘密吗？怕被我听见不成？哎呦，林小姐，你长得真是漂亮啊！瞧瞧这脸蛋，这身材，哎呦，难怪男人的魂被你勾走了。Mr. Dong, I want to tell you about business another day. We'll look for a quiet place, okay? No problem. Nancy, I'm very sorry. 你这个小糊涂精，你说什么呢？哎呦，你说要我用鸡骨头，哎呦，看我不撕了你的嘴！哎呦呀，太不像话了！起来吧，太太，他比这女人更残忍。太太这边，太太你别这样，走吧，太太，走吧，走。